看兄弟们，海螺哥哥又发现了一个什么海螺啊？这，看，又是一个佛耳螺啊，就像佛祖的耳朵一样，特别的给力，特别的漂亮，特别的卡伊娃，特别的奥利给。走，兄弟们，咱进去看啊。这，来去，看兄弟们，又是一个口琴宝螺啊。不过呢，这个个头非常的大，非常的饱满，非常的好看，非常的卡伊娃，非常的奥利给。太给力了，兄弟们，我太喜欢它了啊！走，兄弟们，咱继续看，兄弟们，以后海螺哥哥呢就带你们到这个海滩来，哪个海滩都不去了。看，兄弟们，漂亮吧？我去，哎呦呦呦，哎呀，这看又是一个这个左旋螺啊！这个左旋螺呢颜色非常的好看，特别的漂亮，特别的卡伊娃，特别的奥利给，我非常的喜欢，非常的爱。兄弟们，关注我，每天带你海边捡贝壳。咱刚来到一个新的海滩，你不关注我，你真的就看不到啊！太漂亮了。走，兄弟们，咱继续。